欢迎各位小姐姐、小哥哥观看本期掀起国漫，我们将盘点唐三、小五甜蜜亲吻的情景，一共出现过几次？请将您的答案在评论区或弹幕区扣下哦。姐姐的答案是7次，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长按点赞，强烈推荐，都会出现新年惊喜哦！动动您的发财神指，为我来一波关注吧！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一起观看今天的精彩视频吧。场景1，小五，我们会永远在一起的，对吗？唐三的这句话彻底让小五感动不已。唐三双手紧抓住小五的小手，并慢慢相互靠近，在山崖边落日的照耀下。然而，就在两人准备接吻时，令荣荣、奥斯卡的喊声却打断了两人即将开始的亲吻。场景2，哥，你看着我。小五就闭上双眼，向唐三的嘴唇亲吻上去。唐三双眼惊讶地望着小五，当两人深情对望后，就立马进入了状态，并且都闭上了双眼，享受着第一次亲吻的甜蜜。小五不舍的双唇离开唐三，转身说：“我先抢到了，省得以后再被别人惦记。”当小五离开时，唐三用2指抹了一下嘴唇，随后甜蜜的微笑。为了回馈正在观看我视频的粉丝，推出粉丝专属福利抽奖活动，只要在评论区回复小五，并且抽选出1名获得268个点赞的粉丝，送出价值2680米斗罗大陆小五手办雕像1份。活动时间是1月20日到1月22日，记得给我长按3秒点赞哦。场景3，你是第一个为我出逃的男人。说完话的小五眼泪不由自主地流下来。自他是10万年魂兽化形身份暴露，留在唐三身边只会有坏处，所以小五必须离开。临别时，小五只能对着唐三泪别深吻，在一旁的唐昊念叨着：“人又如何，兽又如何，兽的感情往往更加真挚。”场景4，为了能够救活唐三的小五选择了最霸道的献祭方式，以燃烧灵魂为代价的，而且献祭后的小五将永世不得超生。小五虽然即将身死，但他却十分开心，因为有这么一个奋不顾身对待自己的男人而自豪。在灵魂消失的瞬间，小五也和唐三吻别了，最终小五在唐三前消散。场景5，成功踢飞千仞雪的小五，由于灵魂短暂回归时间快要结束，因此小五抓紧时间，直接伸出双手，从天而降，飘落向唐三面前。开心的两人拥抱了在一起。小五双手抚摸唐三的俊脸，并且双唇亲吻上去。最终，小五在唐三面前一瞬间灵魂和身体分离。场景6，身穿长纱裙的小五和手捧鲜花的唐三，在5月20日情人节当天订婚了。从童年到少年，再到现在，一路走来，两人始终心有彼此。当唐三跪下向小五求婚的那一刻，在漫山遍野的蓝银草见证下，唐三和小五深深的紧抱拥吻在一起。场景7，唐三在海上月下的浪漫幽会下对小五说：“傻丫头，能一生一世在你身边，又何尝不是我的心愿呢？”唐三掏心的表白让小五十分暖心。在海风的吹拂下，唐三的右手搭在小五的肩膀上，让他慢慢转过身来，凝望着说：“为你付出，我心甘情愿。”唐三抚摸着小五的脸，将头凑向闭上了眼睛的他，深吻下去。